对，下午2点过来的。来这么早？因为觉得今天晚上肯定人山人海的，为了占一个有利的位置，我就提前过来了。我觉得很幸福吧，因为有很多支持我的球迷什么的，所以我很感谢他们，因为他们也可能是很早都来到这儿，然后等了很长的时间，然后所以真的很感谢大家吧。很开心看见大家这么多人在这里接机，很感动嘛，然后也谢谢大家一直在这等着。然后球队也是有些困难，然后惠若琪队长，然后也是因为身体原因。